在建安看到这条船是巴黎左岸淡水老街到巴黎左岸，啊，每张船票20块钱，可以跑到巴黎左岸那边去逛逛。记得记者当初电动轮椅是不能上去的，但是手动轮椅是可以坐上去的，要手动轮椅，手动轮椅可以坐上这条啊淡水老街开往巴黎左岸的啊船。记者在桃园脊椎损伤中心受训的时候，啊，就是有外劳服务啊，然后推着轮椅啊，啊，我们一群同学就跑到淡水老街，坐到巴黎左岸，在巴黎左岸那边，啊，我们在那边聚餐吃饭，吃个合菜，啊，你看看对面呢是那个台北港，台北港这边有一条船到福建，福建非常方便，这边台北港有一条船到福建。只要3小时就到福建，台北港是，你看对面那个台北港，是以后的两岸三通的，啊，最佳地方，坐船很快就到了，2-3个小时就到了，啊，中国大陆福建，啊，你看看这边好多人都在搭着船，这边游客，啊，从淡水老街到巴黎左岸，等会儿这条船就要慢慢的开，啊，现在对面有一条船，也慢慢驶进来。啊，你看看还有摩托车也开进去，啊，我们欢迎我们的这个电动不要坐电动轮椅来，手推轮椅来这边尝试海上的活动，手推轮椅可以到淡水老街，坐到巴黎左岸，啊，尝试这方面活动非常好。记者燕国龙在淡水老街的码头啊报道。